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坐。请大家跟我一起皈依三宝。阿舍利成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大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阿舍利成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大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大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中尊。请看《大经科注》第976页第一行看起啊，课题月三业端正三业，身、口、意，三业都要断正。啊，佛是劝导我们，我们要非常认真的学习。啊，请看经文：若草作善。云何第一？当自端心，当自端身，耳目口鼻皆当自断，身心境界与善相应。经文很短，但是关系我们修行人一生成败。如果这段经文我们真的听懂了，听明白了，啊，认真的奉行，字字句句把它做到，这一生就圆满成就。如果疏忽了，啊，满不在意，一定把这一次修学得度的机会丧失了，那就非常非常的可惜。啊，前面我们学过，念老引经据典告诉我们，三途一度五千劫，时间不是论年月日算的，是论劫数。啊，就怕是小劫，也苦不堪言。啊，佛经上常常告诉我们，通常讲小劫，一正一劫，一个小劫。啊，人的寿命最短的十岁，平均年龄，每一百年加一岁。加到84000岁，这是人寿平均人寿最长的。
八万四千岁，再从八万四千岁每一百年减一岁，减到十岁，这一增一减叫一个孝期。人堕落在三途，要多长的时间才有机会再得人生？要五千劫，多长的时间，多可怕的这桩事，佛生生世世老老实实，绝不骗人，绝不吓唬人，换句话说，佛生生世世没有妄语，我们要相信啊，不能把它当作耳边风啊，要非常认真的信受奉行，这个才是佛的学生，跟佛修行决定有成就。我们看下面念老的注解啊，次劝端正圣贤，接着前面，前面一大段是叫我们依教奉行。这一段是教导我们三业端正，啊，心与善相应，师尊直指做善之第一周，做善的前世为行善，就是在为事先做佛也。这些事看起来很平常，实际上学佛能不能成就，全在这些句行文，所以决定不能看清它。啊，若曹就是现在说你们大家，你们大家想行善，什么是第一？第一善，第一善是端心，是端身的。身口意三业都善，这叫修行。修行怎么讲法？修是修正，行是行为。我们起心动念，妄想杂念不善的，要把它修正过来。那言语说是说非也是不善，身体造作啊，都与善不相应的，啊，善指什么？
平常学佛同学都能够说出来的，是善也道啊，身不杀生，不偷盗，不邪淫，身三善，口不妄语，不念事，不恶口，不绮语，说了四桩事情。为什么？口是最容易犯破戒的，所以把佛口业说了四条。那起心动念，不贪不嗔不痴，三条，总共十善的。这一生修行功夫不得力，不能往生。如果十善还有功，功德了，十善的功德帮助你升天，上品十善升欲界天，中品十善的人生，啊，下品十善三善道里面有修罗道啊，修罗道是修下品十善的，实际上他十善修得不错，但是贪嗔痴没断，变成阿修罗啊，贪嗔痴的习气不好断，不会不知道。作善念老的注解，前世为行善，旧时则为是心作佛，啊，行善，就是专门指十善业道。刚才说的，从早到晚。从正月初一到腊月三十，这一年，念念不舍，十善业。那修佛从哪里学习？从十善学习。十善学到了，你自然孝养父母，奉师师长，这是今夜三福啊。修福行善，啊，今夜三福是大乘修行入门最高的指导原则，不是小事。那么今天学佛难，难在什么地方？不孝父母，
进寺长，根在这个地方。我们要想成就，要重新去扎根，根要扎得稳，根要扎得深。啊，从哪里开始？从孝养父母开始。父母生你，父母把你养大，啊，父母爱护你，无微不至，怎么能不孝？中国传统文化为全世界学过汉学的这些汉学家所称赞，认为是这人类五千年历史当中最优秀的文化。最优秀的核心是什么？一个是孝，一个是敬。啊，把孝顺父母的心慢慢扩大，能孝顺一切众生，那是圆满。啊，尊敬老师的心展开来，尊敬一切众生，孝敬做到圆满了。孝敬达到圆满是什么人？在佛教里的就是佛菩萨、佛陀。啊，在其他宗教里面，上帝爱世人，神爱世人，每个宗教的创始人，你去查查经典，哪一个不是大孝？哪一个不是尊师重道的？我们就明白了，这两个字太重要了，大根大本了。如果不能做到，你的修行就落空了。为什么要修行？就是为孝亲之子。为什么？你学佛有成就，最欢喜的是谁？是你的父母，是你的老师。父母老师欢喜啊，父母老师感觉到自己有成就啊，所以不能不孝，不能不敬。啊，记住，把孝顺父母的心、尊敬老师的心，要广大到爱一切众生，一切众生皆是未来佛，一切众生本来是佛。大乘教上佛常说，时时刻刻提醒我们，我们要认真努力依教奉行，
啊，说到圆满，所以说到究竟，实现作佛，这句话说得好啊，是为了我作佛，孝顺父母。换句话说，不孝父母的人，做佛没份，做菩萨也没份。做阿罗汉还是没分，甚至于说，在三善道里头，你往生天道都没分，经上讲得很清楚，修上品十善，升天。所以孝敬两个字没有，三界二十八层天没你的份的，你怎么办？不能不知道啊。注解下面，端正身心，耳目口鼻，前世则为身端心正啊，把这个耳目口舌都放在身上去了，身就包了，包括了啊，所以我们起心动念自己要管住，言语造作自己要留意，话该不该说，怎么个说法，希望起心动念言语造作都没有过失，都能与十善业相应，这是佛弟子啊。下面举例子，儒家的例子：非礼勿视，非礼勿听。这些圣贤的教诲啊，啊，深细之要详细解释呢，耳当自断，就是观音菩萨梵文文字性的耳根圆通啊，大师观音菩萨。他不住文尘，色身香味触法叫六尘，而不受外面音声的影响，啊，不随顺外面影响去造业。啊，观音菩萨闻什么？反过头来，闻此性，性成无上道，他成佛了。啊，观音菩萨，这叫断耳啊，反闻此性。是为断耳，如是延伸，把你意思延伸，你就懂得了。不逐色尘，眼看外面，
这是色啊，眼对的境界，看得清楚，看得明白，不起心，不动念，就是不住色尘。如果眼见色，心动了，这个我喜欢，那个我讨厌，这个我想拥有，那个我想远离，这就造业了。啊，业就有善恶了。啊，真正修行在哪里？就是六根在六尘境界上修，学观音菩萨，看得清楚，学观音菩萨听得清楚，啊，鼻闻得清楚，口说得清楚，样样清楚明了，没有起心动念。这是什么人？这是佛陀。恭喜你，你成佛了。如果你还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之处，这是菩萨。啊，还有起心动念，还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这个人是阿罗汉。阿罗汉就没有执着，菩萨没有分别，佛陀没有起心动念，这六根在六尘境界上真修啊。我们修行功夫不够，会受外面诱惑，会造罪业，什么原因？叫经不起考验。我们修行的功夫，外面色身香味触法这六尘在考我们，时时刻刻在考，分分秒秒在考，考不过就被淘汰掉了啊，依然是六道凡夫。不能不知道啊。不能不认真的。学佛学什么？学如如不动。不受外境干扰，叫真学佛。啊，起心动念有标准，十善业道是标准，十善业道相应善行，善行好，但是住相就不好了，就是有起心动念就不好了。起心动念是善业，善业也不好，为什么？出不了六道轮回，三善道而已啊！啊，那恶偏于舍恶，舍恶是杀道因，妄于两舌、恶口、气语、贪嗔痴，与这个相应的三恶道，你是多可怕！啊，我们看念老下面是选的都是楞严经上的，不住色尘，反观自性，反闻闻自性，反观自性，是为断目。啊，眼睛断尘，
如是六根，不住六尘，不受六根眼耳鼻舌身意，这些六根，六尘色声香味触法啊，六根能守住自己的本位起作用啊，不住六尘就对了，这叫真修行的。所以修行在哪里修？在起心动念处修。如何能够在六尘境界里的不起心不动念成佛了，不分别不执着菩萨？菩萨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执着，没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是阿罗汉。阿罗汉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没有执着不造业，所以他不在六道里头。六道是要造业，堕六道，阿罗汉不造业，虽分别没执着。我们最起码的要守住不执着，你的功夫才得力了。否则的话，你这个六根眼耳鼻舌身意可怜了，跟着外头色声香味触法在打转呢。妄想杂念一个接着一个，止不住啊！这是多么可怕的一桩事情啊！学佛、学经教，讲给别人听，自己还在五欲六尘里头打滚。这不是真修，真修怎么样？不住六尘，六尘摆在面前，不是不在，不理会它，若无其事。或者像菩萨一样大慈大悲，六尘也是众生，众缘和合而生，你要去度六尘啊，色声香味触法，你要去度它，那行菩萨道了。不住六尘，朗照心源，方便断正，是为第一。第一大善呐、啊！第一善是修心的、啊，先清净。身口自然清净，没有染着了，所以下面讲身心洁净，与善相应，一同居上的前身而已。前言就是身心劣垢污染，身之所信，口之所言，意之所思，
习是善业，都是善。想什么？想三福，想六合，想十善。想普贤菩萨十大愿望，啊，想世尊教导我们，好好念佛，求生净土，是为大善。那这一段说得好啊，身心立垢污染，身之所行，口之所言，意之所思，习是善也。身言之，识觉之，妙其本觉理，才是与善相应。为什么？儒释道都讲这一点很重要，儒释道是在同一个境界。孔子如果他老人家生在印度，印度人称他佛陀；孟子要在印度，古印度称他做菩萨。那佛陀如果生在中国，中国人称的圣人，称呼不一样，他们地位是平等的，同在一个阶层，这个我们要知道，不能疏忽。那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为什么变成这样？迷了，迷了什么？把六根六尘当真，觉悟了知道是空无所有，色界是空，空界是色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心经上讲得多清楚啊，这个色字就包括色身香味触法，就是讲的六尘。六尘有没有？没有啊，是真的。那我们现在怎么迷了？迷了才出现，虽出现也不是真的。为什么？生灭法。前念灭，后念生，不是真，真的是不生不灭，自信不生不灭。啊，真心不生不灭，念念生灭，这心是妄心，一定要知道。啊，时时要记住，身之所行，口之所言，意之所起，习是善也，样样都是善，与十善业相应。啊，这善怎么讲法？与十善业相应。啊，深言之，往深处讲，识觉之，妙其本觉理，这个意思深的，才是与善相应。这就是本性本善。你看《三字经》上头一句，
人之初性本善。这话谁说出来？佛说的，不是佛说不出来。儒家的圣人就是佛，儒家的贤人就是菩萨。儒家讲的君子，圣贤君子，等于佛法里面的阿罗汉、辟支佛。这样，我们才能把外面境界、圣贤境界看清楚、看明白了，不再迷惑了。下面念老告诉我们，感应地址，地是真的，不是假的，实实在在，真正知道，此第一恶之善，究竟不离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。这两句话总纲领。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了。这才叫与善相应。弃恶扬善，改邪归正，端正心念，这是大乘教上说的。美国的科学家他懂得，我记得是2011年，这些科学家们在悉尼开会，他邀请我参加，我没过去，我派了8个学生去参加，他们回来告诉我，他说化解的方法，几句话跟经上讲的一样。弃恶扬善，改邪归正，端正心念，这个灾难就化解了。是美国的一位量子力学家说得好。为什么？外面的世界随着我们念头转，我们的念头善，统统变善；我们念头不善，统统变恶了。所以，善恶不在外面，善恶在你念头。念善多么重要！最后念老在这里总结，叫我们应该知道，真知道，这不是地知，地是真实，真实的知道，这个第一之善，究竟不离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。你真正明白了，你不会造恶，你起心动念善，你的言语善，你的造作善，没有一样不善。下面更究本宗第一之善，
我们净土宗以净土宗的标准来说，第一志向是什么？第一志向呢，实际实实真实实实在在的，就是大师至法王子念佛法门，度摄六根净念相继。这是究竟圆满的大圣啊！我们净土宗的殊胜到基础了，再没有能超过的了。就这一句佛号，大师至的念佛法门，海贤老和尚一生专修这个法门，真正是抓到善中之善，事出世间第一等的善法。一身佛号，六根俱舍，那把我们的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，还加上念头，六根全部包括了。所以这一句阿弥陀佛，六根自断，自自然然就端正了。又灵峰大师，灵峰是欧耶大师，他住在西天母莲峰，后人对他老人家尊敬，不称名不称字，称他修行的道场，莲峰大师。佛号投于乱心，乱心不得不服。这一句话，欧耶大师说：“我们心里念佛，心里头升起这个佛号，口里头念经念出来，耳朵听进去，这是念佛的方法，巧妙极了。你用这个方法念佛，这个乱心。”不得不服，心说心归佛了，心就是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就是心。好啊，心即是佛，六根自然悉皆是佛。一切法不离心念了，所以心里面是阿弥陀佛，眼耳鼻舌身自自然然都是阿弥陀佛。甚至说，我们今天用量子力学家说，我们身体每一个细胞佛法的术语，每一个粒子都是佛了，
没有一样不是佛啊，耳目口鼻皆当自断，自断者也是佛号，六根自然断正啊，自然身心接近与善相应。那么这个善，善是什么？是心是佛也。善讲到基础，没有不善的了，佛了。所以海贤老上教给我啊，这什么人呢？大善根福德人。什么人是大善根大福德？老实听话正干，居住这三个条件是大善根大福德。他要遇到净宗法门，他决定往生成佛。要记住啊，这个善根福德是平等的，他有，我也有，阿弥陀佛有，阿弥陀佛念佛成佛的，他有，我也有啊，不一样的，他真干呢。我们今天不如他的是没真干的，啊，所以念佛人，佛菩萨所寻求的，菩萨到处去找的，祖师大德也是时刻在留心的。找什么？找有大根基的人。所谓大根基，就是老实听话正干啊。传戒老和尚找到一个人，找到了海贤老和尚啊。海贤老和尚20岁跟他出家，海贤老和尚没念过书，生在农村，父母都是种田，不认识字，啊，他所具备的就是老实。听话正干，20岁出家，跟传戒老和尚出家，老和尚就看中他，只教他一句“南无阿弥陀佛”6个字，教他一直念下去。还告诉他一句话，明白了，不能随便说，不能说。明白是什么意思？明白是开悟啊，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啊。他有没有做到？真做到了。他老人家的境界跟六祖慧能没有差别，这就是明白了。明白了，师父教他不能说，
什么？明哲保身。啊，你今天你要是讲经说法，人家不相信，你没有学过的，你胡说八道，会带来很多是非，带来很多麻烦，不如不说。啊，学佛的佛门里面老和尚虽然没有彻悟啊，啊，有大悟有小悟的，这些人知道。啊，知道也跟你配合，也不跟你宣传这些。我们要知道，要明了。啊，所以要做到六根自然断正，身心自然接近，自自然然与善相应。善者是心是佛。什么叫善？没有比这个更善的，是心是佛。人人都有心，人人都是佛。你用这个眼光来看世界，你就见到佛了，你就入佛境界了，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啊，这个佛怎么会胡说乱乱妄为？啊，他迷了。对迷的人来说，他迷了；对觉的人来说，他觉了。所以，想法看法不一样。啊，明白人看海鲜老实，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啊，凡夫看老和尚，凡夫种田的出家人。啊，与老和尚丝毫障碍都没有。老和尚一句佛号念了92年，自在往生，是我们最好的榜样。啊，老和尚的故事多听听，认真学习，利益太大太多了。啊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学习到此地。